眼前呢，这幅能让您满屋生辉的传世佳作，它是由周易大师亲绘的写意荷塘，它是王雪涛的嫡传弟子，国家一级美术师周老师的扛鼎之作。周老师呢，作为水墨荷花的掌门人啊，独创了墨骨的点染法，连齐白石的纪念馆都要抢着去收藏。您瞧，这满池荷香都要溢出了整个画纸了。整幅呢是8个平尺，70乘以140厘米的大小的巨幅，往您的客厅当中一挂呀，这叫家和万事兴；悬在您的茶室呢，那叫静水流深；要是送给贵人呢，更是暗含叫做一品清廉的敬重。原价呢238美金的国礼级藏品，今天在直播间砍到74美金。杭州银丝林的缎面装裱，带有我们老师的亲笔的签名、合影的收藏证书，并且还有盖着我们画院钢印的保真证书，鎏金的莲花锦纹的锦盒。今天呢下单还免费包邮到家，点击下方的 message 链接报名预定这一幅作品，让周大师的墨荷带着福气住进您的家里。